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想必很多人都曾經歷過這樣的時刻，站在人生的岔路口，躊躇不前，內心滿是糾結，拼盡全力去爭取某件事，最終卻事與願違。看着旁人一帆風順，自己卻舉步維艱，不禁會問，人生究竟是命中注定，還是事在人為？倘若一切早已注定，那我們每一次做出的選擇又有何意義？可要是凡事都能通過努力改變，為何又總是難以逃脫事與願違的無奈？這個困擾無數人的難題，早在千年前的《道德經》中就已給出答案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短短12字，道盡了定數與變數的交織，也點破了人心的困頓以及萬物生長的根源。實際上，命運絕非畫地為牢的囚籠，而是托舉萬物生長的肥沃土壤。選擇也並非逆天改命的狂妄之舉，而是知曉順勢而為的智慧體現。你之所以在命運面前感到無力，只不過是將命運視作無法更改的既定結局，把選擇當成一場孤注一擲的豪賭。你總試圖以自己有限的認知去推算無限的未來，妄圖憑借單薄的個人意志去抗衡亘古不變的自然規律，最終只會在焦慮與迷茫的重壓下喘不過氣來。不妨瞧瞧山間的雲霧，它從未預設過自己聚散的形狀，風起時便隨風翩翩起舞，風止時就化雨飄落。雲不問歸處，不究來期，故而能從容自在，變換出萬千姿態。再看看山間的溪流，它從未規劃過奔流的路線，遇到巨石便激起朵朵浪花，途經淺灣就順勢轉折前行。水不爭高下，不懼曲折，所以能一路奔騰，最終匯入江海。天地萬物皆在遵循命中注定的規律，同時又進行着事在人為的生長。雲雖沒有選擇風向的權利，卻能在風的裹挾中展現出獨有的風姿。水雖沒有規劃流向的能力，卻能在蜿蜒的路途裡滋養出兩岸的盎然生機。春風不會追問花開的時間，花兒只在當下盡情綻放。秋雨不會為落葉哀傷，落葉只在泥土裡靜待重生。這世間本就不存在絕對的宿命，也沒有絕對的自由，唯有在因緣際會中找準自己的位置，方能在有限的命數裡活出無限的可能。世人常常感嘆命運弄人，卻不知是自己的心在作繭自負。你困惑於命中注定，是因為把命運當成了不可更改的意志判決書；你痛苦於事與願違，是因為將努力當作了交換結果的籌碼。其實，命運是過往無數個念頭與行為匯聚而成的因果洪流。此刻的你，猶豫源自對未知的恐懼，痛苦皆因對結果的執着。站在人生的十字路口，你左顧右盼，既貪戀這條路的繁花似錦，又覬覦那條路的平坦寬闊。你擔憂一步走錯，便滿盤皆輸；害怕一步落後，就追悔莫及。你的心被患得患失的焦慮填滿，被優柔寡斷的思緒纏繞，猶如一艘迷失在迷霧中的孤舟，既看不清前路的方向，也找不到靠岸的歸途。我們總是習慣用世俗的標準去衡量得失，以短淺的目光去評判成敗。賺了些許錢財便得意洋洋，虧了一點資本就垂頭喪氣，得了一時虛名便趾高氣揚，受了一點委屈就怨天尤人，卻忘了《道德經》裡那句禍兮福之所倚，福兮禍之所伏。天地萬物都在不斷流轉變化，今日的春風得意，或許正是危機四伏的開端；明日的山窮水盡，也許就藏着柳暗花明的轉機。之所以懷疑選擇的意義，往往是因為只想占盡天下便宜，卻不願承擔半點風險；想走捷徑，卻不願付出艱辛；想求圓滿，卻不願接受殘缺。殊不知，大成若缺，大盈若衝，真正的完美
向來藏在那些看似不完美的選擇之中。命運並非寫好的劇本，讓你照本宣科，而是一張巨大的棋盤。棋局的走勢固然存在定數，但落子的權利始終掌握在你自己手中。天地賦予了春生夏長的規律，這是命，但你可以選擇種瓜還是種豆，這是運。大地賦予了山川河流的地貌，這是命，但你可以選擇逢山開路還是遇水架橋，這是選擇。選擇的意義不在於能否徹底改寫結局，而在於面對定數時，你能否修煉出一顆從容不迫的心，在於有限的棋局裡，你能否下出最精彩的一步。若你只盯着結局的輸贏，便會忽略落子的樂趣；若你只糾結於命運的框架，便會錯失填充色彩的機緣。世人眼中的事在人為，常常是憑着一己私欲，強行扭轉事物的發展方向。想要功名，便不擇手段地去爭搶；想要愛情，便死纏爛打地去索取；想要財富，便透支生命地去博弈，以為這就是努力，就是進取。殊不知，這恰恰是違背規律的妄為。道德經教導我們無為而無所不為，真正的人為不是對抗，而是順應；不是強求，而是接納。順應春天的生機去播種，秋天的收穫便順理成章；順應水流的方向去行船，抵達彼岸便水到渠成。你看那庭前的花開花落，花兒從未許願要開得比誰絢爛，也從未擔憂何時會凋零。它只是在陽光雨露中盡情舒展，在寒風霜雪中默默生長。花兒無心於結果，所以能專注於過程；花兒不執着於自我，所以能與天道相融。人若能學習花兒的從容，便會在選擇時少一分焦慮，多一分淡定。當你不再執着於一定要得到某個結果，不再恐懼可能會失去某些東西，你的心便會如明鏡止水，自然能照見最適合自己的道路。那時的選擇不再是利弊權衡後的算計，而是內心深處最直觀的召喚。那時的努力不再是咬牙切齒的堅持，而是生命能量最自然的流淌。這世間本無絕對的好壞與對錯，一切皆是心念的投射。你若心懷匱乏，即便身處金山銀山，也會覺得命運虧待了你；你若心懷富足，即便粗茶淡飯，也能品出歲月的靜好。你眼中的事與願違，或許正是上天給予你的另一種成全；求而不得的升遷，或許是幫你避開了高處不勝寒的險境；痛徹心扉的別離，或許是為你騰出了遇見真愛的空間；看似慘痛的失敗，或許是逼你停下腳步，審視自我的契機。命運從不曾虧欠誰，它只是在用不同的方式度化每一個迷失的靈魂。人這一生恰似在迷霧森林中行走，沒有一張絕對正確的地圖。站在分岔路口，向左走是平平淡淡的安穩，向右走是荊棘叢生的挑戰。選擇了安穩，就別羨慕別人的精彩；選擇了挑戰，就別抱怨路途的艱辛。人最可悲的不是選錯了路，而是走在一條路上，心裡卻惦記着另一條路的風景，最終既沒享受到當下的安寧，也錯過了遠方的景致。在患得患失中虛度了光陰。人若要活得通透灑脫，就該效法天地。人效法地，地厚德載物，包容萬有，故而能承載萬物之重；地效法天，天廣袤無垠，無私無偏，所以能覆蓋萬物之上；天效法道，道虛靜無為，周行不殆，因此能統一萬物之理；道效法自然，自然本來如是，無矯揉造作，所以能成就萬物之序。人為何要效法天地？因為天地間蘊藏着最樸素的規律，風起時就吹，雨落時便淋，日出時便明，日落時轉暗，萬物都在時間的洪流裡各安其位，各司其職，從不越界，從不強求。人之所以痛苦，是因為將自己
從自然規律中剝離出來，妄圖成為凌駕於萬物之上的掌控者。我們給萬物貼上標籤，把遭遇分出好壞，為人生劃定等級，最終在心裡築起一道高牆，將自己困在其中。人害怕未知，所以拼命想抓住確定性；害怕無常，所以拼命想尋求永恆。可無常才是生命的常態，未知才是人生的精彩。若一切都如你所願，若一切都按部就班，那人生豈不是一場毫無意義的枯燥重複？人立於天地之間，選擇的意義不在於妄圖扭轉江河的流向，而在於學會在波濤洶湧中調整前行的心態；不在於試圖阻止風雨的降臨，而在於懂得在電閃雷鳴中扎根生長。這世間，有人在功名利祿中迷失雙眼，有人在愛恨情仇中耗盡心力，有人在猶豫不決中錯失良機，有人在追悔莫及中虛度光陰。唯有那些懂得順應規律的人，才能在紛繁複雜的世界裡活出一份清醒與通透。真正的智者在選擇面前是無心的，這個無心並非沒心沒肺，而是沒有分別心，沒有執着心。因為他們深知，無論何種選擇，都是一場獨特的生命體驗，無論結局如何，都是一段寶貴的人生閱歷。把每一次選擇都當成與天地的對話，把每一次遭遇都看作修心的機緣。事成了，便心懷感激，但不驕傲自滿；失敗了，便坦然接受，但不妄自菲薄。在因上努力，在果上隨緣，把盡人事做到極致，把聽天命當作歸宿。別再追問命運為何不公，別再探究選擇為何艱難。命運就在你的一呼一吸之間，選擇就在你的一念一行之中。當你放下對結果的過度苛求，停止與命運的盲目較勁，你會發現，生命原本就是一場自由自在的體驗。你無需去尋找意義，因為你存在的本身就是意義。你無需去刻意選擇，因為你心之所向就是最好的選擇。那些你以為過不去的坎兒，終將成為你生命裡的勳章；那些你以為選錯的路，終將會成為你獨特的人生版圖。不要害怕犯錯，天地廣闊，容得下你的每一次跌倒與爬起。不要畏懼迷茫，雲開霧散後，終會遇見月明風清。你只管懷揣一顆赤誠之心，在紅塵中摸爬滾打，在歲月裡縫縫補補，用腳步丈量大地，用胸懷接納蒼穹。命運從來不是一道非黑即白的是非題，而是一幅潑墨寫意的山水畫。留白處皆是韻味，濃淡處盡是風情。選擇也不是一場賭上身家的生死局，而是一段且行且歌的逍遙遊。起落間皆是風景，進退間盡是智慧。道德經作為一部充滿人生智慧的國學經典，雖無華麗的辭藻，卻以樸素的文字道破了天地萬物的運行規律，也解答了人們關於命運、選擇、得失的諸多困惑。讀懂它，你能放下內心的執念與焦慮，學會順應規律做事，從容淡定做人。讀懂它，你能在人生的風浪裡找準方向，在得失起伏間守住本心。不妨來我的櫥窗，研讀這部經典，讓千年的智慧為你的人生撥開迷霧，指引方向。好，今天的內容就分享到這裡，點讚關注逸軒，我們下期見。